紧熄火，赶紧熄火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江夏，看一台面包车。刚才那个轰隆轰隆的声音呢，大家可能会以为是排气没有了，其实也差不多是排气没有了吧。之前我也有拍过，然后这个东西呢也困扰过我好几次啊，就是这啊，这是排气的一节，但准确来说，它这叫三元催化，就是这一块啊，这里面啊。为什么这个三元催化是在车里面呢？它怎么不在那个它应该在的地方啊？因为，这位车主啊，把这个车停在，看到没有？这荒郊野外啊，看到没有？这外面啊，基本上没什么人了。他停在这里啊，然后呢，某一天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就发现这个就甩在路边上，然后呢，车一打着的时候，就刚才就是我们那个声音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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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他也很奇怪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很奇怪啊！然后呢，就咨询了这专业人士，才发现啊，是有人把这里面这玩意拆了之后啊，这是个氧传感器啊，这氧传感器呢，这一线呢，他就把它给剪掉了，然后把这里面是啥呢？三元催化，就是这里面的贵金属啊，给拆下来了。然后呢，这拆了之后呢，就是可以卖钱了。之前做二手车啊，有些黑心的车商呢。就会把这里面这东西给偷偷的给拆下来卖钱。韩系车最贵，我之前讲过啊，韩系车最贵，一台韩系车的三元催化基本上都是3-5千块钱，但是这个面包车的三元催化呢，也就是300-500块钱吧啊，因为我没卖过，我不知道这里面的具体的行情。这个三元催化没有了之后，所以这个车就会导致这里面啊和这个声音啊，看看空空的这里面啊啥也看不到，是黑黑的啊。有些时候啊，并不是说。车商调表，或者说车商把这个东西给拆了，偷偷的卖掉。很多时候呢，也是卖车的人呢，他会把表给挑了；卖车的人呢，他会把这个三元催化给弄丢了。造孽！啊！直接把它拖走吧。拖走啊？这哪能开的？这通。这第一个是噪音太大，第二个是他车主讲这个车子跑了36万多公里了啊。把人一开始来神了，开的路上把人下这么大雨，把人丢在路上丢得划不来，商量还是要拖，一条心拖去了，慢慢的修。还有修吗？这还有加值吗？这是当贴还是什么？修一下吧，你抢救一下就抢救。当贴不值钱了，当贴不值钱。哪一年的车？哪一年的车？15年。15年的车跑30多万公里啊！这真是神车啊！还有一个19几年的跑了50万公里了，我堂弟。我的天哪！大家啊，以后停车啊，一定要看好地方，然后呢，找修理厂修车的时候呢，尽量的不要过夜啊。如果说车必须丢了过夜的话，一定要找靠谱的、信得过的、熟悉的修理厂去。这也是为经验教训。这个车如果说三元催化在啊，还可以多卖个1000-2000块钱，但是这么一丢，我们还得给他去配，那至少又要损失几千块钱呢。其实偷他的人呢，拿回去卖也就卖个几百块钱，但是车主呢，损失几千块钱，这是得不偿失啊。